靓仔，靓仔，打台球必学的三个潜规则。第一个，台球桌。来，白球，白球。来，下一局，下一局。点球，点球。啊，下一局，下一局，下一局。第二个，巧克粉。你是中当我抛头露面的。出人头地啊！啊！望咩望？来来来来来，再来一句，再来一句。算了算了，你自己打。怎么了？第三个台球杆。哎，杆我拿去用一下啊。别磕了。哎，行了行了，知道。下一局，下一局，打他！下课。